踩刹车。好，听见没有？一踩刹车就吱吱的响声。我把车子开到旁边那个修理厂，他们都没检查，就跟我说刹车片该换了，报价800。我说800，你还不如去抢。说完我就把车子开走了。今天刚好有空咱们就来看看能不能自己把这个问题给它解决掉。这个呢是我从网上买的刹车片，你们猜猜花了多少钱？如果待会儿真的是刹车片有问题的话，我就顺手把它给换掉。换的方法呢也特别简单，注意学，以后你们修车再也不会被坑了。先拆掉轮胎。来，你过来看这个就是刹车片，它安装在刹车分泵里面。接下来咱们把这个刹车分泵给它拆掉，找一把活动扳手，把刹车分泵下面的这颗螺丝给它拆掉，找一把起子插进去，往外一撬，让分泵回位，然后抬起这个刹车分泵。你们看，这2块就是刹车片了，这个是刹车片，这个是刹车分泵，这个是刹车盘。刹车分泵咬住刹车片，刹车盘转不动了，松开又能转动了，咬住又转不动了。这个就是汽车刹车的原理。接下来咱把刹车片给取下来。你们看，其实这个刹车片的厚度还可以至少还能再跑5000公里。就这上面有很多小硬点把这个刹车盘都磨出一道沟来了。怪不得我刚才踩刹车的时候一直有刺耳的尖叫声呢。其实像这种情况，我们只需要拿一块砂纸，把表面的硬点给它打磨掉，一响就会消失了。4S 店还让我换掉，实在太坑了。不过这个新的刹车片既然都已经买回来了，咱们就给它换掉吧。装刹车片呢其实更简单，咱把这个刹车片呢对准上下这2个导槽，然后这样往里一推，这样就装好了。接下来咱把里面这个也给装上。OK， 现在这2个刹车片已经装好了。接下来咱把刹车分泵给它放下来，然后装上螺丝，再用这个扳手把螺丝给打紧打紧之后呢，左前轮的刹车片已经全部装好了。接下来咱把轮胎给它装回去。撤掉前引领，把这些螺丝都给它打紧，装回轮毂盖。好，接下来咱们用同样的方法把那边的刹车片也换一下。OK， 这边已经换好了，接下来这一步特别关键，跟我来。刹车片换好以后，咱们一定要上车打火启动。注意了踩几脚刹车，把这个刹车踏板给它踩硬了。OK， 这样刹车才能正常使用。好，现在刹车片已经换完了，老铁们，咱们就测试一下踩刹车，看看还会不会响。走，不响；走，不响；走，不响。怎么样？是不是不响了？问题已经彻底解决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一些知识。哦吼，大伙儿，看见没？排气管一直突突的冒黑烟，你知道这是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。其实车主呢，在外面的修理厂已经清洗了节气门，更换了机油，更换了火花塞，钱是花了不老少，问题一点没解决。其实他们就是忽略了车上一个最重要的零件。来，你看，就是这个进气温度传感器。咱们把它拆出来看看，先拔掉插头。OK， 我们用一只手呢抠住这个卡子，用另外一只手这样轻轻的一抬。OK， 这个传感器就可以取出来了。好，问题的原因我找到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看见没？这上面有这么多的油泥，把它的头都给糊住了，怪不得排气管一直酷冒黑烟呢。那现在问题的原因找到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先别着急换，免得白花冤枉钱。来，找2张纸巾给它铺在地上，然后拿一瓶清洗剂来清洗它。哇，看见没？这么脏！这个清洗剂呢，网上也就3-5块钱一瓶，到处都有这个传感器是用来测量进气温度的，并把它转化为电信号传递给电脑。如果它出现故障，电脑收不到正确的喷油信号，就会增加喷油量，导致混合气过浓。所以说，排气管会冒黑烟。OK， 现在已经清洗完了。哇，你过来看，看见没？是不是跟新的一样？咱们现在就把它装车，看看问题能不能解决。装起来呢也特别简单，把这个传感器呢这样一推 ，OK， 这样就装好了。最后把插头给插回去
OK， 前面呢已经全部安装完了，老铁们，接下来我就上车启动，看看问题能不能解决。来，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问题能够顺利解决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啊！你去后面看好了啊！来，3、2、1，大伙儿，冒了吗？没有，我再踩几脚油门啊！冒了吗？没有，我再试一下。冒了吗？没有。好，怎么样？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吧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如果不想让你的爱车变成水泡车的话，车上这几个排水孔一定要定期清理。第一，车门排水孔，一般呢在这个车门的下面，看见没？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里面的积水排不出来，就会烧坏玻璃升降器、喇叭等电子元件。第二，天窗排水孔，如果水一旦进入到内饰啊，就会发霉发臭。第三，油箱盖排水孔，如果不及时疏通清理的话啊，水一旦进入到油箱里面，车子就会开着开着半路抛锚。第四，后备箱排水孔啊，一般都在这个备胎工具的下面，咱们拿这个轮胎扳手往下一捅，水就会顺着从这流下去。最后，前机舱排水孔，它呢也是空调的进风口，你看就在这儿，如果不及时清理的话，空调吹出来的风啊特别的臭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训练汽车知识。都说修理厂不挣钱是吧？来，你看我这台车。大灯一边亮一边它不亮，我把车子呢开到旁边那个修理厂，他跟我说你大灯该换了，报价800，我说800，你怎么不去抢啊？接着我就把车子开走了。今天我刚好有空啊，准备自己更换大灯。你看这个呢是我从网上买的大灯啊，才花了10几块钱，还是 LED 的。老铁们，更换大灯特别简单，注意学，以后修车再也不会被坑了。来，你来看，在这个大灯的后面啊，这里有一个黑色的插头，把它往旁边顺时针啊这样一拧，看见没？这样就可以取下来了。取下来之后，我们看一下，这里有一个黑色的按钮，给它摁住了，然后这样往上一拔，旧的灯泡就可以取下来。把这个新灯泡的插头对准黑色的卡扣，往里一按 ，OK， 然后把灯泡呢顺着里面的这个灯孔，看见没？这里有个灯孔插进去，然后逆时针给它拧紧了。OK， 接下来我就上车开启啊，开启灯光，咱们看一下效果。看见没？是不是特别亮？接下来我们用同样的方法把那边的灯泡也给换一下。OK， 右面的灯泡也已经装完了。老铁们，接下来我就上车开灯看看效果。如果一会儿2个灯都能全部亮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啊！来，3、2、1，开灯。怎么样？是不是都亮了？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哎，不是你车你不心疼是吧？这遮阳板不仅能遮到前面的阳光，还能遮到侧面的阳光呢。你不会连这个都不知道吧？啊，这我车还有这功能？这只是你车上一个隐藏功能，像这种功能啊，你车上多了去了。来，今天我全告诉你。看这个安全带啊，你按住它，能根据咱们的身高调节高低。还有你看啊，这个后视镜下面啊有一个小扳手，给它扳下来，这样晚上开车的时候呢，后方灯光啊就再也不会刺眼啦。还有你看啊，揪开这个防尘罩啊，里面也有一个隐藏的小功能。你看这里面有一个黄色小按钮。你拿一把钥匙给它这样对准了，往下一按啊，你没踩刹车吧？没有。你看啊，也可以轻松挂档。你这挂完档之后，就可以把车开走了。还有你看你方向盘下面是不是有一个小扳手啊？看到了，在这儿。对，就是那个扳下来，掰了。你可以根据你的身高调节方向盘的前后高低。还有啊，你看你这个机舱盖高低不平，缝隙还大吧？你不用着急花钱去修，打开机舱盖啊，里面呢也有一个隐藏的小功能。你看这个黑色胶墩，看见没？你看拧紧。OK， 这边也拧一下。OK， 现在关上看一下效果啊。你看，你的缝隙啊，是不是一下就变小了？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哦吼！安全带为什么设计这么长？设计这么长啊，都是有大用途的。你看，像车子半路抛锚了，或者是没油了，你把它拉到最长，套在咱们的肩膀上，然后呢，关上车门，接着呀，用一只手扶着方向盘掌握方向啊。看见没？就算是我这样小女生啊，也能够轻松推得动。还有啊，咱们去买二手车的时候呢，一定要注意检查安全带，把它拉到最长。
检查一下底部啊有没有发霉或者是泥沙的痕迹啊，如果有的话，说明这台车呢是水泡车，打死也别买。还有啊，记得检查安全带上的生产日期。你看啊，在这里，拿安全带上的生产日期和车辆名牌上的生产日期对照一下，如果对不上的话，说明这台车安全气囊系统被触发过，很可能出过大事故。最后啊，如果咱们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了，这个时候呢不要着急啊，可以拿安全带的这个卡扣击打玻璃边缘，这样啊就可以破窗逃生。怎么样？安全带的作用是不是特别大？哦吼！咱们在高速上开车的时候，如果这个轮胎突然爆胎了，那该怎么正确的处理呢？如果你在这件事情上犯了嘀咕，那就是人命关天的事儿了。有人说我猛打方向，错；还有人说我猛踩刹车，错；甚至还有人说我直接拉一下手刹，这样更是大错特错。直接拉手刹很容易导致车辆失控侧翻。今天我来告诉大家，车辆突然爆胎的正确操作方法，学会了的话，关键时刻能救你一命。首先，咱们一定要紧握方向盘，然后我们用脚大力的连踩刹车踏板。你就注意了啊，踩刹车踏板时一定不要把它踩死，这样啊很容易导致车辆失控侧翻。在这里特别要注意了，我们在跑高速之前一定要检查好轮胎。那检查轮胎呢，主要检查轮胎的这几点。第一就是检查轮胎的胎面，看一下有没有破损或者鼓包的现象，如果有的话，那这个轮胎千万不能用了。第二，检查轮胎的安全线。来，你过来看，这个安全线在花纹的中间，如果这个安全线和花纹处在同一水平线上的话，那这个轮胎也不能再开了。第三，在跑高速之前呢，一定要注意检查自己车的胎压。一般家用轿车呢，在2.3到2.5之间。如果你的胎压过低的话，开车很容易费油；如果过高，乘坐不舒服，还很容易爆胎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哦吼！自动挡车下长坡到底应该怎么走？我要是不说，你肯定不知道。如果你把档位一直挂在 D 档，就算你不踩油门，车速也会越来越快。这个时候呢，你就会下意识的踩刹车。但如果下长坡时啊，一直频繁踩刹车，就会导致刹车盘过热，甚至会刹车失灵，非常危险。今天啊，给大家分享一下自动挡车下长坡的正确操作方法，特别实用，赶紧点收藏。其实啊，咱们只需要把档位呢这样挂入到 D 档，然后往右一推，变成 M 档的手动模式。这样在下长坡的时候呢，咱们就不用一直踩着刹车了，就可以防止刹车盘过热，避免刹车失灵。怎么样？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切知识。红灯你都敢掉头啊？不是，你驾照白考了，像这种路口根本不用等绿灯的。来，我跟你说，掉头的时候呢，路口是这种单虚线的，咱们不用等绿灯，可以直接掉头。那路口呢是这种双虚线的，咱们也不用等绿灯，可以直接掉头。那像这种路口啊是双实线的，咱们呢只能在绿灯的时候掉头，而且啊必须要越过斑马线，否则啊就会被扣分罚款。那如果路口是这种黄色网格线的呢，也是可以直接掉头的，但是啊不能在网格线内停车，否则就会被扣3分，罚200。怎么样，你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切实知识。你知道如何在车里判断与行人的距离吗？特别是在遇到菜市场这样人多的地方，学会如何判断与路人的距离啊非常重要。今天教你这几个技巧，新手收藏备用。第一，如果是前面有行人时啊，当车头盖和行人的脚步重合，车距呢是3.5米，此时转弯掉头啊都不会剐蹭，非常安全。咱们继续往前开，当车头盖达到行人膝部位置时，这个时候啊车距2米左右，礼让行人停在这个位置刚好。接着往前开，当行人的胯部和车头盖重合了，这个时候呢车距只有30公分，就要立即停车了。第二，如果是左侧有行人时，当我们车子 A 柱的夹角在行人的胯部以下，就可以安全通过。第三，如果是侧后方有行人，当前门把手和行人的脚步重合，这时停车，距离行人50公分。第四，如果前面有车时，当车头位置和前车后轮重合，此时距离前车3米左右，排队时停在这个位置，遇到前方有紧急情况，可以一把拐出去，继续往前开到车头不超过前车后杠的上沿位置，此时车距1.5米以上，侧方出库啊参考这个位置打满方向出去，正好不剐蹭。当车头接近前车牌照时，此时车距20公分，就要立即停车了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切实知识。这条视频希望你永远都用不上。如果有一天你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，你知道该如何自救吗？其实啊，在后排座椅上，这儿有一个小按钮，我们摁住它就可以扳倒后排座椅，然后顺着这个洞爬进后备箱。在这个后备箱的门板上都有一个应急逃生开关，看，就这里，我们顺着箭头的方向往旁边轻轻一拨，就可以打开后备箱应急逃生了。其实
实啊，这是你车上的一个应急功能，像这种功能，你车上还有很多呢。来，今天我全告诉你。比如说啊，这个车子怎么都挂不进档，这个时候千万不要着急花钱叫拖车。你过来看，我们揪开这个防震罩，里面呢有一个黄色小按钮，看见没？我们拿这个钥匙啊往下这样轻轻的一按，你不用踩刹车哦，这个档位呢可以随意挂。哎，这是遇到刹车失灵了，这个时候呢千万不要慌，咱们啊抠住电子手刹开关，保持不松，车子呢就能稳稳的停下来。再比如说啊，车子用久之后这屏幕卡顿死机，也不要着急花钱去修啊，我们只要摁住 menu 和开关键啊，保持不松，屏幕啊就会强制重启。看，恢复的跟新车一样好用。车钥匙没电，打不开车门，这个时候啊也不用着急啊，我们蹲下来，在门把手下方呢有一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弹出机械钥匙啊，然后插进去，往上轻轻的一翘，这个锁孔就露出来了。然后把钥匙呢插进去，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车门就可以打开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新知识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就这个玻璃升降器开关坏了，如果你去 4S 店，你猜他们敢收你多少钱？明明很便宜，也很好换，但是去了店里啊，动不动就要收我们几大百，甚至上千，这不是拿我们当冤大头吗？就比如说啊，这个后视镜镜片被撞碎了，对吧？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换整个后视镜的总成，少说得有7、800。你过来看，我们用手啊，顺着这个缝隙呢，轻轻的这样一抠，你看啊，这个后视镜镜片啊就可以取下来了。接着啊，你去网上花10几块钱买一个新的镜片，咱们再给它安装回去。安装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，你过来看，我们将这里对准后视镜的底座，这样轻轻的一按，听见嘎巴一声响，这就装好了。再比如说，你一开空调，车里就特别臭，空调制冷效果还不好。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做空调系统的杀菌消毒，少说得收你7、800，没必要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咱们打开副驾驶的手套箱，这上面呢有个小舌头，看见没？往上这样轻轻的一按，这个手套箱就可以掉下来了。掉下来之后呢，里面有一个小盖板，这上面有个小舌头，看见没？你这样轻轻的一按，就可以取下这个小盖板。取下来之后呢，里面啊有一个空调滤芯儿。车子臭的原因啊，就是因为它。还有啊，这个雨刮片刮不干净玻璃了，你不要花1、200去4S店换什么专用雨刮片，没必要。来，你过来看，咱们抬起雨刮臂，上面呢有个小方块，看见没？我们摁住它，往上轻轻的一拔，就可以拆掉旧的雨刮片。接着啊，你去网上花个10几块钱买一副新的，咱们呢再给它安装回去。你过来看，将这里呢顺着卡槽往下轻轻的一按，这样啊就安装好了，玻璃啊就会被刮得干干净净。还有啊，车子用久之后呢，你看这个缝隙特别大。如果你去 4S 店啊，他们会让你做钣金校尉，有的还会让你喷漆，少说得花4、500，没必要。我们打开机舱盖，在机舱盖背面呢有2个黑色的橡胶墩儿，咱们顺时针啊给它拧紧了，这个也拧一下。好，现在我们关上它的效果，看缝隙是不是一下就变小了？还有啊，你来开车的时候啊，发现这个车门打不开了，千万不要着急叫拖车啊，你拖一下，少说得收你7、800。其实就这个车钥匙没电了，我们啊顺着这个缝隙这样轻轻的一抠，这个盖子呢就可以取下来。看里面啊有个纽扣电池，也把这个给取下来啊。然后去超市或便利店花2块钱买个相同型号的电池，再给它安装回去，这后盖也给它装回去，车门就可以打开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汽车知识。别说话，别听。你听见什么了？是不是听见刚刚这个雨刮片啊，在工作的时候有滋啦滋啦的异响？哎，遇到这种情况，千万别被忽悠了。如果你去修理厂，他会让你更换雨刮胶条、雨刮臂，甚至整个总成。今天我告诉你一招，不花1分钱就可以解决它。首先啊，我们需要把这个雨刮胶条呢给它取下来，方法也特别简单。来，你看这里有个小黑点，看见没？按住它往上，这样轻轻的一拔就可以取下来了。此时重点来了，咱们慢慢的把这个雨刮杆呢放到风挡玻璃上，然后检查一下雨刮杆。哎，你看它没有和风挡玻璃完美的结合，甚至啊还有点变形。你看这一侧啊明显贴合的没有问题，再看这一侧，哎就翘起来了，这就是导致雨刮片刮不干净玻璃有异响啊跳的原因。处理啊特别简单，我们拿一个螺丝子插进去，这样给它别一别就行。
现在啊，这个雨刮片我也安装完了，雨刮臂呢也处理完了，我就上车看看这个雨刮片还响不响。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不响的话，记得给我点小心心支持一下。我们现在试试它还响不响啊？怎么样？是不是一下就不响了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切知识。来，你来看，兄弟们，你知道这个叫什么吗？它叫碳罐电磁阀。哎，你们有没有发现啊，自己的车子开着开着越来越费油，而且啊，总有一股奇怪的汽油味儿。其实啊，就是它坏了。那有的兄弟又说了，那我把车开到修理厂不就完事儿了吗？这年头你去修理厂没个千八百个 W 能出得来吗？你傻不傻？今天我告诉你个方法，自己动手就能解决这个问题。来，注意学，你看。它安装在两端的架子上，咱不需要任何工具，拿手就能把它拆下来。只要这样插进去，轻轻的一拨，看就出来了。然后拔掉两端的这个管子，先拔掉这边，好，这边也给它拔掉，好，最后拔掉插头。OK， 这个碳罐电磁阀呢，一端连接着油箱，一端连接着发动机。正常来说啊，它是不通的。如果是常通的话，发动机呢就源源不断的从油箱中吸附燃油蒸汽，所以你的车子啊油耗才会越来越高。咱们现在检查一下，看看它是不是常通的啊，吹一下。听见没？它是常通的。既然问题的原因找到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等我一下，兄弟们，回来了，兄弟们。这个呀是我从附近的汽配城刚买回来的新的，咱们呢给它安装回去。安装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，只要用手，不需要任何工具啊。你看，只要这里对准这个管子，拧一下，好，这边这个也给装回去。OK， 最后插回插头，再把它安装在两边的架子上，卡住它。好了，大功告成了。汽车油耗高、有汽油味的问题啊，就能得到解决。怎么样？你学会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学一切知识。别说话，看拖车绳你要这么系啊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其实正确系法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呢把拖车绳啊给对折，穿过拖车钩，这长的一侧呢是主绳，短的一侧啊是副绳。从上面这个绳圈掏出主绳，把副绳呢绕主绳一周，对折一下，然后穿过上面这个绳圈啊。此时咱们收紧主绳。这个方法叫做气死牛，因为10头牛都拽不开它。那想要解开它呢，也是特别的简单，我们只需要握住这根副绳，轻轻的一拽就可以解开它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点切知识。来，你注意听哦。你听见什么了？刚刚我在踩刹车的时候，是不是一直有刺耳的尖叫声？前两天啊，车主给我反馈说啊，他刚换过刹车片。我心里想，这不应该啊，咱们今天就看看能不能原地把这个问题给它解决了。先拆掉轮胎。OK， 现在前轮已经拆掉了，咱们检查一下。听见没？嘎吱嘎吱响。哦，你看，快来，这里卡了个小石子儿，看见没？我们现在把它给抠出来。看到没？车主肯定是开这台车去过工地或者土路了。我们以后遇到这种情况啊，千万不要着急去那修理厂，只要拿一把螺丝刀子撬住这个挡板，石子就会顺着从这里掉下来，问题就能得到解决。咱们现在啊，把轮胎装回去，看看还响不响。OK， 大功告成，老铁们，我现在就上车打火，看看效果啊！哎，如果待会儿异响能够顺利消失的话，记得给我点小心心支持一下。你从外面听好了。怎么样？异响是不是消失了？关注我，每天学一些知识。不是你不要命了？下这么大个雨，你就开个雨刮器？那就行了呗，还咋的呀？能看就行吧。你开雨刮只是完成了第一步，后面几步不做的话，开车很危险的。来来，你把这靠边，我告诉你，首先呢，咱们上车之后啊，一定要先关闭这个功能。来，你看，就是它自动启停功能。
这样呢就算关闭了。如果不关闭的话，车子呢涉水熄火之后会二次打火，二次打火会导致发动机进水，这个维修成本啊特别高，保险公司还不赔。第二，雨天开车的时候呢，这个挡风玻璃上啊特别容易起雾，开车特别危险。咱们呀一定要第一时间打开这个按键，你看 A 吸，同时啊把这个吹风模式呢调整为扇形的吹玻璃，这样啊玻璃上的雾气就很快的消失。第三，雨天开车的时候呢，这个后视镜上啊特别容易挂水珠，你看开车的时候影响视线。其实啊我们只需要摁住这个方形的后挡风玻璃除雾开关，这样过一会儿啊后视镜的水珠就会全部消失。第四，雨天开车的时候呢，千万不要按下这个按键啊，我所说的按键就是车身稳定系统，这个按键啊默认是开启的，一旦按下，车子侧滑侧翻的风险就大大增加。最后这个功能呢是很多人都容易忽视的，就是忘记开启车辆的雾灯功能。向右的章鱼呢是前雾灯，向左的章鱼呢是后雾灯，因为雾灯的穿透力啊特别强，防止后车追尾。怎么样，都记住了吗？关注我，每天现切知识。好，谢谢啊，兄弟们，看见这台车没有？车主啊刚在旁边的加油站加完油，结果车子就打不着火了。本来啊要花800块钱叫拖车的，我说先别用，你花那冤枉钱干啥？等我过来看看，咱们今天去看看能不能原地把它这个问题啊给它解决了。这是我带的工具啊，走，咱们先上车看一下。看见没有？的确打不着，你知道什么原因吗？走，去前面看看啊。其实啊，已经来了3波修理工了，给他洗过油路，换过油泵，换过火花塞，洗过节气门，拢共是花了2000多块钱，还是没能解决。后面修理工实在搞不定了，跟车主说要把车子啊给他拖到修理厂，拖车费让他自己承担800块钱，实在是太坑了。其实车子打不着火啊，一共就3个原因：油路、气路和电路。那油路和电路呢，那些修理工啊该检查都检查了，该换了也都换了，就剩下气路了。说到气路的话，这台车啊是刚加完油就打不着火了。我现在怀疑啊有一个零件出了问题，来你过来看。我现在就怀疑是它碳罐电磁阀，我怀疑它坏了，咱们把它拆出来看看。这个碳罐电磁阀它固定在这两端的支架上，看见没？它特别的好拆，用手这样轻轻的一拨，它就出来了。然后拔掉这两端的管子，好，这边的也给它拔掉，好，最后拔掉插头。这样啊，其实已经拆出来了。这个碳罐电磁阀啊，其实是一个电子阀门，通电之后打开，2根管就接通了；断电之后关闭，2根管就不通了。我现在怀疑是呢，断电之后关闭不严漏气了。你看啊，咱们找一杯水，把它插进去啊，把这一头插进去，另外一头用嘴吹气，试试漏不漏气啊。看见没？它一直在吹泡泡，说明漏气了。好。那现在问题的原因找到了，解决起来不就简单了吗？先别着急换，省得白花冤枉钱啊！咱们蹲下来，把它往地上敲2下，让这个阀门回位。这就好比啊，过去你们家的电视呢收不到台，你给它拍2下就可以了。好，咱们现在再来试一下。看见没？已经不漏气了。现在咱给它装车，看看效果。安装方法呢也特别的简单，把这2根管给它插回去。好，这边的呢也给它插回去。这个碳罐电磁阀如果漏气了，就会导致混合气过浓，所以打不着火。OK， 然后固定在2端的架子上。好，最后再把这个插头给插回去。OK， 现在已经全部安装好了。下面啊，我就上车打火，看看能不能打着。哎，老铁们，如果待会儿能够顺利打着火的话，记得给我点个小心心支持一下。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踩刹车，挂 P 档了，打火，看见没？一把着。哦，动力也是很强劲的。再试一次啊，看见没？还是一把着。咱们一前面看看，快看，发动机运转的特别的平稳，稳如老狗，问题已经彻底解决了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关注我，每天学一些知识。偷油的，年纪轻轻不学好，大白天在这偷油呢，是吧？谁偷油了？这是我自己的车，你看车钥匙还在这儿呢。刚才我去前面那个加油站加油，结果油箱盖打不开了，
我寻思说拿把螺丝刀，先把它撬开，先把油给加上啊。打不开你也不能撬啊！你这样不但会刮花车漆，油箱锁还被你撬坏，你去修理厂不又得花钱吗？来，我告你一招，打开后备箱啊，在油箱盖这一侧呢，这里有个小窗口，看到没有？我们拧开这个小盖子，一拉，哎，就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呢，里面有一个棕色拉绳，你看，就那个，用手这样轻轻的一拉，你再去看看。哎，这油箱盖还真打开了！这车我都开了5年了，这功能我还头一次听说呢。这只是你车上的一个应急功能，像这种功能你车上还有很多呢。来，今天我都告诉你。就比如说你的车子挂不进档了，你看这里呢有一个防尘罩，咱们呢这样给它拽开。你过来看，这里有一个黄色的小按钮，拿一把钥匙呀，对准了，这样轻轻的一按，你看不用踩刹车，这个档位啊可以随便挂。再比如说啊，这个车子用久之后呢，卡顿死机，特别难用。其实呢，我们只需要摁住 menu 和电源键，同时摁住哦，保持不松，屏幕就会强制重启，恢复的跟新车一样好用。还有啊，你来开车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车门怎么都打不开了，千万不要慌啊，咱们蹲下来。在这个左前门把手下方呢，找到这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弹出机械钥匙，插进去，往上这样一撬，哎，这小盖子就可以取下来了。取下来之后呢，露出机械锁孔，把钥匙这样一插一拧，车门就打开了。还有啊，你要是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，这个时候呢，千万别慌，你在后排座椅的这个靠背上找到这个小机关，看见没？用手这样一按，就可以扳倒后排座椅，然后顺着这个洞爬进后备箱。来，手机过来。其实在这个后备箱门板上呢，都有一个应急小机关的，你看就是这个，我们只需要拿一把车钥匙啊，顺着这个箭头的方向呢，往旁边轻轻一拨，哎，你要是没有车钥匙，用什么钥匙都是可以的啊，这样插进去，往旁边轻轻的一拨，就可以打开后备箱，应急逃生啦。怎么样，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关注我，每天训练一下知识，把它抹掉就行了，不需要更换。天天说动力不足，油耗高，点关注收藏起来，我告诉你原因。它叫曲轴位置传感器，安装在飞轮壳上，咱们把它左右的摇晃2下，然后再慢慢的把它给取出来。你看这个曲轴位置传感器上吸附了这么多铁线，吸附的这些铁线会影响喷油量的精准计算，所以导致你的车子动力不足、启动延迟、油耗高、提速慢等等问题。像这种情况根本不需要更换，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还有什么不懂的问题？点关注，评论区里有大神。哎，没事儿，来你过来看，这里面有一个黄色的小按钮，你看见没？咱们呢拿一把钥匙啊，给它这样往下对准了，轻轻的一按，你不用踩刹车，档位可以随便挂，看见没？咱们挂完档之后呢，再把它这样一拍，这不就装好了吗？你花800块钱叫什么拖车呀？其实啊，这只是你车上的一个应急功能，像这种功能，你的车上还有很多呢。来，今天我全告诉你。就比如说咱们来开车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车门啊打不开了，你看，这个时候啊，千万不要着急啊，我们蹲下来，在左前门把手下方这里找到这个小孔，看见没？咱们呢把钥匙这样一插，往上轻轻的一撬，这小盖子就可以取下来。取下来之后呢，露出机械锁孔，把钥匙往里面一插，往旁边轻轻的一拧，车门就打开了。刚才车门打不开啊，其实就是因为这个车钥匙没电了。车钥匙没电，很多车呢上车之后直接打火啊是打不着的。你看，看见没？那该咋办呢？你别着急啊，咱们抠开这个钥匙的后盖，看，用手轻轻就可以取下来，然后拿出里面的纽扣电池，去超市或便利店花2块钱买个相同型号的电池，再给它安装回去，后盖也给装回去。OK， 再试一下，看见没？就打着火了。再比如说啊，车子用久之后，这个屏幕呢卡顿死机，看见没？特别难用，那该咋办呢？咱们呢只要同时摁住电源键和 menu 键，保持不松，屏幕就会强制重启。你看，恢复像新车一样好用。还有啊，你去加油站加油的时候呢，发现这个油箱盖，你看怎么都打不开了。这个时候啊，千万不要慌，来，咱们呀打开后备箱，在油箱盖的这一侧呢，这里看到没有，有一个小窗口，这样往旁边轻轻的一拧一拉，小窗口就可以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呢，里面啊有一个棕色的拉绳，看见没？就是那个，咱这样轻轻的给它一拉，再去那边看看，怎么样？油箱盖打开了吧？还有啊，咱们要是被困在车里了，怎么都出不去，看见没？
这个时候呢，千万不要慌，在后排座椅的靠背上，这里有一个小机关，把它这样轻轻的一按，这个座椅就可以放倒了。然后我们顺着这个洞爬进后备箱。来，手机给我。在后备箱的门板上啊，其实都有一个应急逃生机关的了。你看，就是这个，咱们只需要拿一把车钥匙啊，顺着这个箭头的方向给它插进去，往旁边轻轻的一拨。哎，当然你要没有把车钥匙的话，用什么钥匙都是可以的。插进去，往旁边这样轻轻的一拨，就能打开后备箱，应急逃生了。这个视频啊，家里面有老人或者是小孩的，一定要给他看，防止出现意外。怎么样？是不是特别实用？哦吼！